每提到牛仔裤，小仙女们应该都不陌生吧？不论是基础款还是破洞款，都是不挑身材的，简单又百搭。想要改造烂大街的牛仔裤，小白鞋已无能为力，但乐福鞋仗义相助，尽显活力无限。感兴趣的小仙女，不要在一旁犹豫了，赶紧和小编一起来 look 下吧。想要改造烂大街的蓝色牛仔裤，白色乐福鞋仗义相助，干练中带有一丝小清新，打造休闲文艺范。配长款白衬衫，与乐福鞋相呼应，隐藏不住的帅气，有型又拉风，男友力 max， 美的恰到好处，等你来聊哦。介于黑色与白色之间的灰色，不仅紧领百搭，还自带高级感。选择灰色破洞牛仔裤，黑色乐福鞋仗义相助，利落中带有一丝率性，尽显活力无限。 get 带有波点的黑色短 T， 将它塞进灰色牛仔裤里，提高腰线，同时更添一丝洋气，遮阳小草帽起到点睛之笔的效果，更添一丝俏皮。你心动了吗？条纹元素是永不过时的，深受时髦精的喜爱。想要改造烂大街的蓝色牛仔裤，遇上蓝色条纹衬衫，养眼又吸睛，满足你的少女心，尽显活力无限。将条纹衬衫领口解开，秀出迷人的锁骨，很是加分。脚上踩着黑色乐福鞋，简单而不平凡，舒适中带有一丝浪漫，打造大气随性范，美得很出众。做旧的复古色牛仔裤，裤脚不规则的剪裁，展现出自己独特的个性。脚上搭配的是白色乐福鞋，增添造型的亮度，衬得清新感十足。而红色是最吸睛的色彩，小格纹的红色衬衫为你轻松赚足回头率。黑色的乐福鞋是最常见的，而在鞋面上加入白色来点缀，就能让整体 look 展现出不一样的质感。而牛仔裤是破洞设计结合流苏的设计，个性满满，吸睛度瞬间爆棚。而上衣即便是黑色调的西装，也不会让人感觉无趣。而在乐福鞋上加入亮晶晶的色彩，以及小巧蝴蝶结设计，也是别有一番时尚韵味。上衣 get 白色衬衫，特殊的设计，展现出十足的潮味。人手必备的白色 T 恤，在腰间打个小结，就能让你的造型与众不同。配上黑色的牛仔裤，演绎出经典的时尚范。脚踩红色的乐福鞋，吸睛而让你轻松靓丽出行。黑色的包包也想抢镜，一条红色的丝巾就能助他一臂之力了。